亲爱的弟兄姐妹，大家平安。平安。今天我们要一起庆祝父亲节。今天我们要一起庆祝父亲节。今天我的题目是爱呀，不得了。我们知道每一个爸爸都是内敛型的，要我们跟小孩拥抱，简单吗？好像要有一点点，真的放得很开才会忽然跟小孩拥抱。通常如果小孩到18岁以后，很少爸爸还会跟小孩说：“哎，来，爸爸抱一下。”通常对小朋友才会这样。所以，但是我们知道爸爸的爱这样就断掉了吗？其实没有，其实没有。有一篇文章这样写，他写说，大部分的孩子只记得母亲节，忘记爸爸节。有一个故事这样说，他说有一个孩子呢，有一天他就跟爸爸一起吃晚餐，吃完晚餐之后呢，爸爸就还坐在那边用餐，儿子就走去冰箱那边，就把冰箱打开，蹲下来。这时候爸爸觉得怎么样？是不是要拿什么东西了？这个儿子呢，又问爸爸说：“爸爸，今天几月几号啊？”哇，那个爸爸好开心的，想说啊，赚到了，赚到了。爸爸说：“今天8月8号。”想说小孩子应该要从冰箱里面拿出一个蛋糕，有没有？结果后面就听到小孩子接了一句话：“哎呀，牛奶过期了啦，没得喝了。”结果爸爸呢就要很伤心。可是亲爱的弟兄姐妹，为什么会这样？其实孩子真的忘记爸爸的8月8号了吗？其实没有，是爸爸明明就很想，可是又不好意思说。其实孩子到最后是记得的，最后还是有把蛋糕拿出来。亲爱的弟兄姐妹，我们的文化造成我们跟爸爸之间的距离有时候会有点隔阂，因为我们的教养就是这样。所以有很多人都说爸爸呢回家之后就会一直看报纸，不然就做什么看新闻，再来呢养鸟、养鱼、养乌龟。有人说爸爸跟鱼跟乌龟讲的话比跟孩子说的多，因为我们的文化造成我们跟爸爸之间就会觉得哇，爸爸好伟大哦，爸爸会生气哦，爸爸怎么样哦。其实爸爸没有我们想的这么恐怖。我们知道爸爸的形象有随着文化渐渐在改变，有随着文化渐渐在改变。我们的爸爸呢现在已经变成超级奶爸了。来，你看这个爸爸，他身上可以背奶瓶，而且呢他可以一次照顾小的、中的、中中的，然后还可以照顾大的。爸爸的形象已经随着文化开始在改变。现在呢，爸爸从陪小孩子睡觉从16%进步到62%了。那爸爸呢，换尿布从6%进步到53%，帮小孩子洗澡从24%进步到46%，小孩子说故事从14%进步到19%，有一半以上的爸爸都会说故事给小孩听。帮忙洗碗的呢，已经进步到44%了。所以我们知道爸爸其实有没有在进步？有。所以我们不可以一直嫌爸爸说你都不要做，你都怎么样。我们要鼓励爸爸说谢谢你为了这个家，谢谢你一直有在进步。其实在我们的信仰里面，我们可以看到耶稣基督也有在跟爸爸互动。耶稣透过祷告跟他的天父一直有互动的关系。今天我们要从信仰上来看，在我们的信仰里面，耶稣如何爱我们，这也是个父子的关系。那我们今天听了一个故事，叫做浪子的故事。这个爸爸怎么爱他的孩子？第一个，他有一个很美的爱心，他有一个很大的爱心。这个爸爸，经文说，耶稣又说，有一个人有两个儿子，小儿子对父亲说，请你把我应得的家产分给我。爸爸做了什么事？就把家产分给他们。亲爱的弟兄姐妹，这个爸爸用了最大的爱来爱这个孩子。这个爸爸用最大的爱来爱这个孩子。如果今天孩子有需要，爸爸都会用最大的付出来爱这个孩子。有孩子这样形容自己的爸爸，他说，我的爸爸可以爬过最高的山，我的爸爸可以当一个超人爸爸。他可以做什么呢？他可以开最快的飞机，他可以游过最深的海，而且呢，他可以跟最坏的老虎打架。可是，通常我的爸爸在家里都只有做一件事情，
就是把垃圾拿出去倒，但是他还是一个英雄爸爸。其实在小孩子的心中，爸爸是一个很伟大的爸爸，因为他有一个很伟大的爱。爸爸都会把所有的留给孩子，爸爸都会把所有的留给孩子。我的爸爸呢，是个很内敛型的爸爸，他从来没有说过我爱你，告诉我说我很爱你。但是当我们在吃饭的时候，今天有三样菜，他特别喜欢吃中间那一道，他通常会怎么做？把旁边那两道不好吃的吃完，然后告诉你说我饱了。其实我知道他最爱吃中间那一道，可是他就会把中间那一道最好的什么，他最喜欢吃的留给我。我还记得在怀孕的时候，因为冬天，我那时候怀孕的时候是冬天，我们家只有一个厚的手套，那通常都是我爸爸的手套坏了，我妈妈买回来给他。但是他知道，因为我们以前礼拜五晚上都有探访，所以有时候会骑摩托车去，那他就知道我大肚子，骑摩托车又没有手套会冷，他就把他那个唯一的手套拿给我。我知道他从来都没有跟我说过我爱你，但是他对我的爱就是最大的，他对我的爱就是最大的。今天这个浪子的父亲，他也把最大的爱给他的孩子，他也把最大的爱给他的孩子。我们不知道这个孩子几岁了，这个小儿子，可是他有一个可以做的东西，就是他可以分爸爸的财产了。那这个小孩子就说：“妈，请你把你的钱财产分给我跟哥哥吧。”爸爸就分给他了。你知道当时的财产有什么意思吗？当时的财产是生命的意思，是生命的意思。这个爸爸把他的生命，他觉得最重要的东西给这个孩子。亲爱的弟兄姐妹，圣经里面怎么说？他说：“你们中间做父亲的，有谁有儿子求饼反给他石头呢？求鱼反而拿蛇给他，求鸡蛋反而给他蝎子。”他怎么说？你们虽不好，尚且知道拿好东西给儿女，况且何况天父岂不将圣礼求他的人吗？今天圣经告诉我们什么？爸爸的爱有多大，天父的爱对我们也一样，就是这么大。爸爸的爱都是无言，爸爸的爱都是无言，他总是默默的付出，他总是默默的付出。有一个医生做了这样的见证，他说在他的病人里面有一个小孩子5岁，他必须要接受化疗。这个孩子每次都很开心的来化疗，为什么？因为每次都是他的爸爸带他来，但是因为化疗会掉头发，所以这个孩子就把头发剃成光头。在前几次他都戴帽子来化疗，可是他爸爸一头很茂密的头发就是会显得跟那个孩子不一样。有一天这个孩子没有戴帽子，爸爸也没有戴帽子，走过来的时候看见什么？哇，两个人的头上都在发光。为什么？因为爸爸也把头发剃掉了。这个小孩子告诉医生一件很重要的事情，他是我爸爸，他把头发剃掉为的是要陪我一起长回来。那个医生在他的见证里面说，他第一次觉得全天下的爸爸如此的伟大，如此的伟大。爸爸的爱就只有这样吗？不止。有一个电视的广告，他如何演爸爸的形象？他说小时候爸爸就骑摩托车载着他去上学，放学就骑摩托车来接他放学，等到他大一点，爸爸就骑着脚踏车到公车站等他下车，一起陪他走回家，一直到他长大了买车了，他爸爸还是骑脚踏车到他们家巷子口等他。这个女儿呢，就开着车欣赏着爸爸的背影，她觉得这样她能领受到爸爸的爱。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爸爸很多的爱都是默默的付出，都是默默的付出。从经文里面我们看见的一件事情，过不了多日，小儿子就把他一切所有的东西收拾起来往远方去了，在那里任意放荡，浪费资财。小儿子做了什么事情？任意放荡，浪费资财。亲爱的弟兄姐妹，
你有没有忽然想起爸爸的爱？你有没有忽然想起你怎么浪费爸爸的爱？今天天父也一样用这样的爱来爱我们，他把他的财产分给我们。你有没有浪费天父的爱？我们通常真的会这样做。当我们拥有很多的时候，我们会任意放荡浪费资产，因为我们觉得还有好多嘛，反正花不完。可是你有没有想过，其实我们要好好的珍惜他把这个最大的爱放在我们的面前，我们要把它好好的收起来，不要把它浪费掉了，不要把它浪费掉了。我们要握住我们爸爸给我们的爱。第二个，我们要来看爸爸的心是什么？爸爸的担心，爸爸的担心。在今天的经文里面，我们知道小孩子出去之后，因为他把钱花光了，他就要去找工作，可是他找不到工作，他只能去放养猪，帮忙雇那些小猪。但是他很饿，他必须要跟那些猪吃一样的东西。这个故事我们已经听很多次了，我们知道这个孩子他过了一个很辛苦的生活，因为当时可能遇到金融风暴或者遇到什么事情，我们知道当时大饥荒，所以这个孩子他没有东西吃。但是他山穷水尽的时候，他想到了一件事情，是我可以回家。亲爱的弟兄姐妹，你有看过麦当劳叔叔跟肯德基爷爷吗？有吗？他们都怎么样？笑得很开心，让你觉得好有和蔼可亲的感觉。没有错，这个孩子在他的家里面，他一定记得他的爸爸就是这样的爱他们，他们家里面也一定就是这样的和蔼可亲，这样的和乐融融。这个孩子在他遇到困难的时候，他第一个想到了他的爸爸。你在遇到困难的时候，你会想到谁？你有想到我们的天父吗？你有想到你的家人可以支持你吗？记得，你遇到困难的时候，有一个人在你旁边支持你，就如同我们刚刚唱的歌一样，有一个人在为你祷告。亲爱的弟兄姐妹，我相信在你的生命当中，一定有一个人在为你祷告，有一个人在为你祷告。这个爸爸每天都在担心这个儿子，每天都在担心这个儿子。经文没有写说这个孩子离开多久，但是如果我们看经文，我们知道这个爸爸的心跟着孩子出去了，跟着孩子出去了。孩子出去多久，爸爸的心就出去多久，他的心整颗心都挂在孩子身上。第一个想说他有的是吗？第二个想说他会交到坏朋友吗？第三个想说他还会回来吗？爸爸的心跟着孩子出去。有一个爸爸这样分享，他说他为什么睡得很不好的原因是，他的女儿每一天回家其实都很晚，那他女儿回家的时候他都睡了，可是他怎么知道他女儿回家了？他怎么知道他女儿回家了？透过这一双高跟鞋他就知道他女儿回家了。为什么？因为他女儿每天回家都很晚了，他女儿一回家就脚就踢踢踢，高跟鞋就飞起来，掉到地上的时候就会空，那爸爸就会听到空空两声，他就知道他女儿回来了，习以为常，他女儿每天都这样做，因为那是他的习惯。有一天晚上，他女儿回来了，丢了第一声，空了第一声，第二声想说不行，我今天特别晚回来，爸爸可能睡了。他就把那双拿起来放在鞋柜上。他爸爸因为少抠了一声，一直等到天亮都睡不好。隔天早上起来就知道他整晚都没睡。女儿问他说：“你怎么都没睡？”他说：“我一直在等你的高跟鞋的声音，可是我等不到。”亲爱的弟兄姐妹，爸爸只是没告诉你他有多担心。其实，在我们的生命当中，你仔细去想，你会发现你的爸爸是正在担心的。你的爸爸真的不管你长到多大，你现在已经几岁了，他的心永远在你的身上，就如同天父的心也永远在你的身上。不管你多大，你的爸爸就是会担心。再来，
我们看到爸爸的第三颗心，就是爸爸有一个很爱他的一颗心，一个慈心。今天你养到十八岁的孩子，拿了你的财产花光回来，就如同这一个浪子一样，当你看到把你的钱财花光的孩子从远方走进来的时候，你会做什么事？赶快回家拿衣架准备出来打人，还是拿爱的小手等等之类的。他到你的面前的时候，你会告诉他什么？你赶得来还是说你竟然回来，你竟然认得这个家吗？你会骂他吗？我想应该会。可是如果你知道他已经完全悔改的时候，你会做什么事情？我告诉你，开心的飞上天，你一定会觉得啊，我的孩子回来了，我真的放心了。其实当我们在打骂孩子的时候，你知道你只是一时的生气而做出这个动作，可是你的心里是快乐的，就如同这个爸爸一样，当这个浪子回来的时候，爸爸还相离甚远的时候，这个爸爸就跑去抱住他，跑去抱住他，跟他说：“啊，你回来了，你回来了，亲爱的弟兄姐妹，爸爸对你的爱就是这样。只要你愿意悔改，只要你愿意告诉他你有多爱他，这个爸爸就是如同这个父亲一样，我们的爸爸就是这么的爱我们。圣经为什么要提到这个跑？”爸爸跑去抱着他的景象，是因为要提醒我们各位做父母亲的，记得在箴言里面有说，教养孩童时他走当行的道，就是到老也不偏离。你一定要认真的教导你的孩子，使他到老也不偏离。因为如果我们不这么快的教他，很快的当他长大了，小孩子再大都很快他就定型。所以我们在他成长的过程里面，我们要一直不断的教导他，我们要一直不断的教导他。再来，这个跑是要显出一个父亲的伟大。你们知道中东人是不跑步，他们是不跑步，他们觉得如果你老了又跑步没有礼貌，如果你今天年纪很大又跑步，你是没有礼貌的。可是这个爸爸为了要做一件事情，就是他为了要保护他的孩子，因为照旧约的记载，孩子如果不爱父母的话，不遵守孝道的话，他是必须要被丢石头，要被处罚的。这个爸爸为什么要跑？他如果不赶快跑去的话，他儿子可能转头就走了，因为有可能有人出来攻击他。这个爸爸一定要赶快跑出去告诉他说：“哎，你们要走，你赶快回来！你们要走，你赶快回来！”可见这个爸爸每天都在等待他的孩子。如果你今天散尽你家的家财，你回到家你会直接光明正大的走出去吗？你会光明正大的走进去吗？不会，你通常会躲在巷子口，先看一下有没有人在。你不会光明正大的跑进去。所以这个爸爸用了很大的爱心在等待这个孩子，他一看到孩子回来偷瞄，就赶快跑去跟他说：“你不要走。”亲爱的弟兄姐妹，爸爸就是这样，爸爸就是用这样最大的爱来爱这个孩子。告诉他说：“你不要走了，你不要走了。”所以我们知道这个等待的时间显出一个爸爸的爱。有一幅画，他就这样画吧，这个浪子的故事。他说，这个爸爸每天都在等这个孩子。那他因为每天都在往远方看，所以呢，每天太阳都会照他的眼睛。那这个爸爸就这样看到眼睛都瞎了。他只为了等这个儿子回来，他每天都宁愿在那个大太阳底面下晒，让太阳晒到他眼睛都瞎了，为了就是要等这个孩子回来原谅他。亲爱的弟兄姐妹，神给我们的爱也是这样，爸爸给我们的爱也是这样。这个孩子他可能已经什么都没有了，可是爸爸把他所有的家产赶快拿衣服来给他穿，鞋子给他穿，还给他吃最好的，告诉所有的邻居说：“我的孩子回来了。”这就是一个爸爸的爱心，这就是一个爸爸的爱心。我们知道，今天我们分享了
这些三个心还记得吗？第一个是爸爸通常都是默默付出的，默默付出的。第二个，不管你长到大多大，爸爸都会有一个担心在你的身上。第三个是爸爸的爱心，爸爸的慈心是很大的，他对我们每一个人的包容性都很大。我相信在我们在座的每一个爸爸身上也都有这样的特质，因为这是神所赐给我们，因为这是神所赐给我们的。有一个调查显示，如果爸爸多陪孩子的话，当父亲对女儿表达欣赏，就培养了孩子的 自信心。那当爸爸表达了他的接纳的时候，就可以让孩子有安全感，就可以让孩子有安全感。当爸爸表达祝福的时候，就会让小孩子对他的人生有积极的经验，他会对他的人生感到积极，他会有力气往前，因为他知道他的爸爸是祝福他。亲爱的弟兄姐妹，我相信神在爸爸的身上放下了很多恩赐跟很多特质是在妈妈身上没有的。还记得那个经文吗？那个故事吗？小孩子说，我的爸爸虽然只有把垃圾拿出去倒，可是他在我的心中就是英雄，就是英雄。不要忘记，神在爸爸的身上放了很多的恩赐跟很多的特质。同样的，最后我要告诉我们每一位弟兄姐妹，天父给我们的爱也是这样。当你迷失了，你绝对不可以失去勇气，再次回到神的面前，再次回到神的面前。神会像这一个浪子的爸爸一样，把我们抱住，给我们最大的爱，给我们最多的保护，给我们最多的祝福。不要忘记，我们是属神的儿女。我们要来看一段影片，我们今天要来看一段影片。这段影片是讲一个爸爸跟一个小孩子的爱。有可能有人已经看过了，但是没有关系，我们希望你可以在这段影片里面去体会。我相信我们都有反抗过我们的爸爸，但是不要忘记，爸爸还是用最大的爱在爱我们。不管我们怎么样，爸爸都是用最大的爱。全部都关掉。用牙带帮我立体回应。哦，听没明白。他的同学嘲笑他说他是一个耳聋的父亲。好，听闻语。那他希望他有一个平凡的爸爸，所以他觉得他爸爸这样他不喜欢。好，听得音，也是听懂哑巴。他希望他的爸爸可以听见他在说什么。好，听不到，然后他才有爱。生日的那一天告诉他说，他一出生就听不见，对不起。
什么吗？他说或许你没有那个怀上去看的父亲，但是你的父亲一定是最爱的，你的父亲一定是最爱的。好，在这段影片里面我们看见一个爸爸的爱，我相信在我们的生命当中我们一定有这样反抗过爸爸的爱，可是爸爸就是这样的爱我们，爸爸就是这样的爱我们。我相信不管是在什么样的过程中，你或许想起了你的爸爸，但是记得在父亲节的时候告诉他一声父亲节快乐，那告诉他说你很爱他，你很爱他。那我们来唱我们的播音师有人在为你祷告，我们会直接播吧。刚刚我们有唱这首歌，有人在为你祷告。其实我相信我们要为了我们的爸爸祷告，因为在他的生命当中，一定有很多的压力是放在他的身上。我们要为我们的爸爸祷告。那不要忘记，有人在为你祷告，我们一起来唱。你祷告，直到力量满心，因为泪如下雨滴。在困难的时候我们有力量往前走，在无助的时候我们能够领受从你那来的祝福跟恩典。谢谢主耶稣，也求你祝福我们所有的弟兄姐妹。我们这样祷告，就是奉耶稣基督圣名，阿门。